大家好，我是阿欧老师。我们今天来继续聊一聊这个柴犬币。柴犬币呢，虽然说啊，我们来看看它的一个 K 线图啊，这两天呢是有所下跌啊，有所下跌，跌到了0.000，就是4.0127啊，就27。但是呢，主体来说，我们看一下整个的日线图来看呢，柴犬币的话呢，整体是往上涨的啊。从之前的5个0，对吧？最高呢涨到了就是4个0，然后就是157，对吧？那么呢，这段时间以来啊，随着大盘的拉升呢，我就觉得柴犬币啊是可以继续加仓的，因为我依然相信啊，柴犬币依然在短线之内啊，短期之内啊，依然有机会涨到0.0003，对吧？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虽然目前来说呢，受这个比特币的一个影响啊，比特币整体来说呢是这段时间是回调的啊，从25000啊回调到24000，但是呢完全不用担心啊。但是主体来说，比特币是往上涨的，从21000最高的时候已经拉到25000多了哈。所以呢，整个大盘目前来说是叫短暂的回调，对吧？那柴犬币也是啊，柴犬币也是一个短暂的回调，大家不用担心。依然呢，随着大盘的上涨呢，依然有机会涨到0.0003是可以的啊。所以我觉得大家趁现在低位的时候还可以多买一些啊，多买一些。因为的话呢，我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啊，它的机构呢，就现在价位已经打下来，它机构在狂加仓啊，你看。这个加了有9257.66亿枚，这个加2000多万、1600万、1400万啊，所以呢，大机构都在加哈，就是机构趁价格比较低的时候加仓，对吧？那么呢，我们作为散户的话呢，就要学习机构，对吧？叫低进高出嘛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机构都在加，那么我们作为散户的啊，为什么不加呢？对吧？不加才后悔了，是不是？另外的话呢，它的消息面还是不错的，呃，vivo 这个地址过去的16小时呢，向 Coinbase 转入了有760万的美金资产，其中的话呢，就包括了1700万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应该是这里面包括了760万美金资产，应该包括了2500亿枚的柴犬币啊。那也是说很多的一些机构啊闻到味了，是吧？觉得整个的一个柴犬币肯定要暴涨，所以的话呢，很多人的话呢就这个把币啊转移出来，对吧？然后呢想要卖掉啊，所以我个人觉得牛市要来了，很多一些就是已经很多就是休眠的一些币种啊，很多一些就是存在钱包里的一些币，他们要放到市场里面来。所以呢，我就觉得，大家作为这个韭菜啊，一定要有这种敏感啊，对吧？大机构都在不断的这个要进入市场啊，来搞，那么我们为什么不去呢？是不是？所以我个人觉得，机构都在这，我们就得要多加仓一点啊，涨到0.0003我们就卖啊。如果你长线的话呢，可能是0.01了啊，短线就是3倍啊，3倍啊，1倍多到2倍。对吧？所以呢，大家多买一些柴犬币是对的啊，是对的。因为我个人觉得整个比特币的话呢，还是啊，目前来说只是简单的回调而已啊，因为有机会回到28000，甚至是3万啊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啊，不用担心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大盘的一个情况啊。目前来说呢，整个大盘呢是利空了啊，这个就不用说今天。但是的话呢，虽然有大批量的资金呢，就是卖出这个比特币啊，做空比特币嘛，啊，大家不用担心，依然还是有一部分资金呢力挺比特币的这个买入，最大一笔的2.55亿啊。我个人觉得比特币回到24000只是暂时的回调，依然有机会突破28000甚至是3万，对吧？因为没有任何的一个币会一直往上涨，都是像波浪鼓一样的这样搞的哈。那主体是向上就可以了，所以牛市还在，大家不用担心啊，不用担心。该加仓的就加仓起来。那什么币可以加仓呢？那我看好的币种呢，在我的会员社区里面我都会有提啊。像这个是我的一个地址社区里面的话呢，我会有很多的一些币种推荐给大家，比如说像那个香港板块的呀，对吧？我都会推荐这25个啊。还有就是目前来说呢，就是我个人认为就是
短线加上最好的一个就是这10个币种，柴犬、狗狗、龙塔 C， 还有一个就是菲尔，还有这个Sunday都是可以的哈。我呢会给我的会员推荐10个以上的优质币啊，如果你想进来的话也可以啊。这是我们玩短线的现货社区。另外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做合约的一个社区，里边呢有老师给策略，会告诉大家什么币做多做空啊。大家如果想进来也可以，这是我们的合约社区，如果有这合约是可以的。我们还有这会员呢用的一个平台呢叫维克啊，维克，这个平台呢是吴宗宪代言的啊，还不错，币种很多，然后手续费很便宜，很安全。其实我主要看中的是它的跟单功能呢，它里面有很多人的话呢很厉害啊，它的一个带单率、胜算率很高啊，300多、200多都有啊，所以呢大家可以进来跟单。那么的话呢，如果要进我的现货社区跟合约社区的话呢，那大家就可以私信我啊。这个的话呢，就是我的联系方式啊，大家可以通过扫码加微信啊，大家可以扫我的二维码或者我的微信号、钉钉电报都可以啊。只要你进社区呢，我会推荐10个以上的优质给你学习，还有9.8的 K 线课程给大家哈。我呢能够发现更多的一些百倍币啊，跟着我的会员受益，这个会员跟着我赚了5倍多，还有一个会员跟着我赚了30万啊，还另外一个会员短线就跟我赚了2万多美金嘛，10几万。好了，那么如果你想进社区呢，就加2楼老师的微信扫码，加微信钉钉电报都可以啊。好，财经币我就讲那么多。